2014年南海之上，一场捍卫主权的较量震撼上演。越南船只无视我国警告，闯入西沙群岛海域，妄图干扰我国981钻井平台侦察作业。面对挑衅，我国滨海285号破冰船迅速出击，它如钢铁巨兽，开足马力冲向越南船只。随着一声巨响，越南船被霸气撞翻，后端舱室撕裂。我国以坚定行动宣示，南海诸岛是中国固有领土，不容侵犯。